Cros Music 或思音乐与 Delight Music 携手打造亚洲最强独立音乐联盟。亚洲最强独立音乐新联盟诞生。Cros Music 或思音乐与韩国独立音乐品牌 Delight Music 合作，要将旗下最优秀的歌手介绍给亚洲各国乐迷认识。霍斯音乐旗下专辑十分之四将全面在韩国各大数位音乐平台上架，渴望进军韩国演出。Delight Music 旗下各组艺人也都来头不小，除了担任过金曲奖、共聊国际海洋音乐节以及春天呐喊的受邀嘉宾，跟台湾有着深厚渊源，更有参与知名韩影韩剧的原声带演唱演出。坚强阵容将带给亚洲乐迷们最不一样的音乐新世界。韩国独立音乐品牌 Delight Music 旗下包括同样都出道16年的摇滚乐团 BIWO PIA， 由女主唱文品后所领军的摇滚乐团 BIWORET，唱遍各大韩剧主题曲的 Every Single Day， 从摇滚乐团变为流行电音乐团的内华达51 Novarda 51清新双人团体乖乖男女，以及在美国亚裔社群具有影响力的创作新星 Clara C。霍斯音乐的艺人又在华语地区相当知名的张志成、潘玉伦、廖允杰、四分卫、曲婉婷等人外，近期对于创作音乐的推动不遗余力，除了希望发掘鼓励更多的创作新人之外，也期许将更多更棒的原创音乐带给台湾乐迷欣赏与交流，因此看中了旗下拥有韩国独立音乐市场中从实力最坚强的老将到乱有创新音乐火花新秀的 Delight Music。 资深摇滚乐团 BIWO PIA 曾是美国摇滚天团联合公园 Linkin Park 的韩国、香港、新加坡巡回演唱会所指定之暖场嘉宾，也曾到日本、俄罗斯、中国等地表演，并且于2010年来台与台湾的 Overdose 以及日本的 Dreamer 热情演唱。比我去年也在韩国国内举办出道17周年的巡回演唱会，拥有超强爆发力的摇滚风格，一直是资深摇滚乐迷们最难以忘怀的乐团。以美国内华达51区为名，象征音乐的神秘性，出道近20年的摇滚乐团内华达51 Novarda 51曾在2004年访台，还连续两年2009年到2010年来台参加春天呐喊，跟台湾的渊源可说是相当深厚。在主唱离开该团之后，创作风格也从摇滚风格改成流行电音曲风，让台湾资深乐迷们也相当期待他们的改变。而担任音乐总监并且演唱《听见你的声音》、皮诺丘及近期的大力女子都奉顺、告白夫妇韩剧原声带的 Every Single Day， 不仅是广为韩剧迷熟知的乐团，也曾担任过2014年金曲奖的红毯嘉宾，并且在后台与曲婉婷相见欢逆是金曲 At This House 售票演唱会的来宾之一，当时以精彩表演征服了台湾乐迷。由女主唱文品后所领军，以 Beautiful Violet 含义出道16年的摇滚乐团 BIWORET
曾担任绿洲合唱团 Oasis 韩国演唱会之开场嘉宾，实力自然不在话下。2013年也来台参加共聊国际海洋音乐季，并曾经远征英国、澳洲、印度等世界各国。女主唱文凭后也活跃于音乐剧，曾担任黄真伊、大长今、钟楼怪人等多部音乐剧女主角，近期也发行了首张个人专辑。清新双人团体乖乖男女以让人感到自在的旋律与嗓音呈现 Easy Listening 风格，近几年深受网友们的喜爱。其中女团员崔慧仁原本就以电影配乐作曲者的身份活跃中，最近更参与了电影《与神同行》《军舰岛》等多部票房冠军的电影原声带作曲，创作实力可见一斑。观赏次数突破3000万次的 YouTube Star， 在美发展的韩籍创作音乐人 Clara C 所创作歌曲还特别被收录在韩剧《没关系是爱情啊》青春时代的原声带里，也因此打开韩国音乐市场。自弹自唱且能单独同时演奏多样乐器的才华，再加上音域宽阔，能完美诠释各种曲风而深受网友们的喜爱。这次阔思音乐与 Delight Music 的合作，不仅是将优秀的韩乐作品推送在大中华区各大数位音乐平台上架，更将积极将这些优秀音乐人带入大中华地区的音乐市场。同样的，阔思音乐也将所发行的音乐作品在韩国各大数位音乐平台上架。除了音乐的交流之外，双方都表示非常期待未来能有更多合作的发展空间，擦出前所未有的音乐火花，期许一同携手打造出亚洲最强独立音乐新联盟。